看微尘世界，悟佛法皮毛。大家好，这里是志祥看微尘，我是志祥。在郊外行走，路边总会不时看到一丛丛的黄色小花，像极了蒲公英，所以也就常常被人当作蒲公英对待，被人遗忘。其实，如果在早春季节看到这种小黄花的话，应该不是蒲公英，而是另一种很有名的植物，名字叫做款冬，其花就叫做款冬花。款冬又名钻洞、蝌蚪、款洞、滴冬、驼梧、虎须、爱冬花、九九花等，英文名为 Coat's Foot。款冬花为被子植物门双子叶植物纲桔梗目菊科款冬属的多年生草本植物，分布于中国、印度、伊朗、巴基斯坦、俄罗斯、西欧和北非。在中国分布于华北、西北及江西、湖北、湖南等地。款冬于早春花叶抽出数个花亭，高5-10厘米，密披白色绒毛，有鳞片状互生的苞叶，苞叶淡紫色。头状花序单生顶端，直径2.5至3厘米，初时直立，花后下垂。广卵形至心脏形叶子丛生，边缘有波状疏锯齿，下面密被白色棉毛。款冬自古以来在东西方都被广泛用来当作草药，治疗感冒、咳嗽等。比如在巴黎，药剂师的店铺门口往往会画注款冬花的图案。在中国，款冬花蕾及叶入药，性辛、甘、温，具有润肺下气、化痰止咳之功效，常用于辛久咳嗽、气喘、劳嗽咳血。我们接下来就要看看它们的花粉是什么样子的。款冬花的植株不大，但是其花粉的个头相对来说却不小。在光学显微镜下面就可以清晰地看清楚其为黄色，形貌近似圆形。仔细观察的话，可以看到个别花粉上面有刺突。花粉中含有多种人体所需的营养成分，有的人认为其营养价值比牛奶、鸡蛋高。花粉作为一种全天然的营养保健食品，没有经过任何化学合成加工，理论上是可以直接入口食用的。但是，花粉表面有一层坚硬的外壳，强酸强碱都无法将其破坏掉。如果不做处理而直接服用的话，花粉的外壁在人体胃肠的酸性或各种酶的作用下也是无法破坏的，所以营养成分很难被完全释放出来的，被人体消化和吸收。所以，直接食用的花粉最好要破壁，才可以收到满意的效果。购买花粉时也应选用纯净的破壁花粉，
不能选用未经过灭菌处理的花粉。一旦把花粉包装袋打开之后，一定要把花粉放到冰箱里冷藏贮存，平时根据需要按量取用。工业上常用的花粉破壁法很多，有纤维素酶法、超声波破壁、发酵法、旋风粉碎法、二氧化碳萃取破壁法、纳米破壁法、低温气流破壁等。如果买不到或经济条件不允许，也可以自制破壁花粉，即将花粉与2倍以上的蜂蜜或糖溶液搅拌均匀，浸泡，然后加热至25至40摄氏度，保持恒温进行浸泡，利用渗透压使花粉膨胀。待花粉浸泡均匀后，加适量的水，再慢慢加入食用酸，直到花粉液的 pH 值为3至4。静置一段时间后，对其胶体进行研磨即可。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喜欢请点赞、关注、点击小铃铛。我们下期再见。